麦卡洛，哇，这边也想扣被挡了下来。前面这个快攻机会，李家康选择自己左手上篮得分。嗯，来看一下前面领航员，五个打两个，直接给到杰森·瓦什本来一个双手扣篮。哦，这就是在快攻的处理上。再给到空切的小白，左手上篮得分，来自利克斯的助攻。哇，这篮板拉下来之后，有在犯规吹判的边缘，那接下来要小心一点哦。嗯，来看一下前面还没有回防的白耀成，个人是连拿四分。来，单边的二打二。吴俊祥顶开了钱克明，这个进攻篮板加一得分加二。登场完赛，再找到李家康。跨进来，这个抛投最后还是打板，再回给博朗。这边是一个踩线的龙柱，对，博朗上来的用处啊，就是把他的中大表跟小表大概十秒钟的差距。周玉祥拉出来，直接抢一个三分球，空心破网。这个轮转，陈玉瑞的成功超节会秀一个吗？最后左手上篮，嗯，啊，有点太客气了，哦。周一翔 ，hand off 出来接球，往篮底下交。哇，这边关达又找到了 Washburn。对。底线完全空档的是李家康的三分球来了。我们前面有提到。中间陈玉瑞的出手啊，今天玉瑞的手感不错哦。哇，罚球前面四罚全失，出手的难度相当高，但这两分还是爬了进去。我再给到小白，剩下三秒钟咯。这一个布兰啊，是穆克斯补进了这两分。哦，虽然不一得也很。吴俊祥直接给到了 Washburn 空档的机会，投进了这个中距离。对，这就是卢俊祥这个赛季的成长啊！当他也是在联盟当中啊，排名算是前二的挡拆组合。篮底下密克斯这边直接大得手，哇！这一排就是陈振杰没有去。Washburn 已经相当靠近篮筐了，招牌的抛投得分。因为麦卡洛现在也身背三次，上半季的表现没有那么好了，那中间经过休息调整，然后整个体态的改善呢。哇，这边是 Washburn 直接拉下篮板啊，再抛两分。哦，这有七秒钟的进攻时间，分给密克斯，三分球。周一翔铁路再分，外围密克斯的空档。这次三分也很准啊！哇，周玉祥那个处理球也很直接掉球了。吴俊祥回头找关达佑，骗球被关达选手了，敢插板得分，关达佑没拉的精彩好球。插 ，Washburn 这边硬挤到禁区的双中勾射得分。外围周玉祥再分，给到他的射手球，哇，这边是一记三分球。前面一拍手的就去多帮忙进去，这边陈玉瑞直接超节成功，来看一下前面的快攻，哇，这被篮筐盖了火锅啊，陈玉瑞，哇，给到一个布伊德，打得很开，到篮底下，陈玉瑞这边加速到篮底下。今天的玉瑞进攻端真的是没话说哦。对，今天球虽然是错位，但是没有给好啊。对 ，Washburn 靠了一下，最后也摆进这个分数。嗯，很可惜哦，机会出来想要大打小，但传球发生失误，反而被快攻。陈玉瑞接到球，直接出手的话，今天连这样的球也这个传球发生失误，卢俊祥把球给抄掉，背后传球。这是六个的助攻，让博朗来一个双手扣篮。使用时间七秒钟，吴俊祥在外围拿到球，来一个三分球。哇，俊祥的火力这个时候。阿什本，这边吴俊祥在中距离抛投得分，哇，这个炸弹啊，拆得相当的重要。
这边拉开空间给 Washburn 来打。主场的框，再交给卢俊祥，又是一个背后的传球，过到 Washburn 卡板得分，这球传的真的。卢俊祥转身之后摆脱了防守，结果撑到最后啊，把这两分给阿吉。在分球前肯尼这个三分的出手站到偏了，把这球拉下来之后啊，领航员最后啊在主场守住他们的胜利，96-92，收下一个近期的7连胜，同时